各位先生、各位女士，我是张文亮，欢迎来参加我们网络上的分享。我今天分享的题目是大自然的灾难。大自然的灾难由主掌权。我用的圣经节是圣经的启示录第10章第8节，第10章第8节我其实可以从第8节念到第11节。我先前从天上所听见的那声音，又吩咐我说：“你去把那践踏海踏地之天使手中展开的小书卷取过来。”我就走到天使那里，对他说：“请你把小书卷给我。”他对我说：“你拿着吃尽了，便叫你肚子发苦；然而在你口中要甜如蜜。”我就从天使的手中把小书卷接过来，吃尽了，在我口中果然甜如蜜。吃了以后，肚子觉得发苦了。我在讲这一段，其实上是在21世纪在读这一段，其实很有感觉，非常感觉。因为第9节他说我从这个我是上帝的仆人约翰他在老年的时候在巴摩海岛所写的这个启示录，所以他在讲当时他在写的光景。我先前从天上所听见的那声音，又吩咐我说：“你去把那踏海踏地之天使的手中展开的小书卷取过来。”我想分成2个层次来分享我的题目是大自然的灾难主掌权。在20世纪的后期到21世纪，人类面临最大的一个危害，甚至我在台湾大学教书的时候，我常常告诉学生，这是一个很难的一个危害，因为它是环布到整个全球。我们过去没有这种大尺度的灾害以前都是小尺度的。什么叫小尺度大概发生在一个城里面、一个乡村，或者是一个县市，或者是一个国家。我们很少遇到有一个影响是影响全世界的。那我们现在遇到了我们叫环球气候的变迁。那环球气候的变迁的话，影响的是陆地，影响的是海。那所以你在读这一段的时候，我就很有感觉。那踏海踏地之天使，上帝在告诉我们，什么叫做踏？踏就是在摇摆的骑士里面，主依然掌权，是主在稳住。OK， 陈理说他是踏海踏地，在末世的时候，其实我们遇到很多的灾难其实有踏海踏地的天使依然在掌权所以我分成2个部分来说。先说我们个人其实上帝在这边勉励我们服事主的人我们一生服事主的功效，不是我们的恩赐呢，不是我们的能力，不是我们的聪明也不是我们的什么的，是主已经做了，主已经掌管的海上，主已经掌管的陆地，主已经掌管的天上。所以这个神的仆人约翰看到启示录的异象的时候，不是说天使过去正准备要踏，没有呢，是他已经踏住，上帝的使者已经踏住了海，踏住了地，证明是他管理，踏住了海上，踏住了陆地。可见在我们所有的服事之前，其实上帝已经掌权。这个是我们很大的安慰在所有的服事之前不是我的准备要多够也不是说我的要多聪明、多有恩赐多么的激动或多么的感动，或多么的都不是。其实我们永远都是在带着一个不完全在服事上帝的，带着一个不完全来工作的，带着一个不完全来面对我们新的环境、新的危机。主耶稣安慰我们，陆海主掌权，陆海是主掌权。所以他说他踏住他踏住了他说他踏海跟踏地的天使的手中。所以第一个按着我们个人，其实一件事情的成就以后，不完全是我们决定的，是主掌权。一件事情的结局，实际上是我们认为是结局，其实结局之前跟结局之后，主依然都掌权。其实一个事情最后如何，其实不在乎我们如何，是在乎主如何。
其实我们所看到的都不是结局，我们所看到的结局都不是真正的结局，因为结局在主手中。OK， 所以事情主掌权，所以按着个人讲起来，主是一个踏海踏地的天使。那以后我们所有的服事这边告诉我们说这个约翰从天使的手中拿这个书卷把它吃下去，这个书卷在嘴巴是甜如蜜，在肚子里面是很酸这个是一个我们在末世的分享。其实你看到那个末世的灾难越来越多，越来越严重，越来越混乱，那个很多的架构逐渐的崩解，哇，那真的是愁苦，真的是为这个灾难来愁苦，为那些还没有蒙受救恩的人而感到愁苦。那为什么甜如蜜？它真是个鼓励，还是个鼓励。我们的侍奉是一个鼓励，更重要的是，主已经掌权。OK， 那前面是分享的是个人，我后面要分享的是整个世界的确是21世纪，哇，我们很少有一个年代，2024年。美国的 NASA 报告，2024年是全世界最热的一年，有史以来，整个全球都在发烧。OK， 那我们知道在6月、7月、8月，如果太阳太大，温度太高，那我们的空气就会含着很多的水蒸气我们知道温度越高，本身很多的气体它根本不会形成雨水嘛，它不会降下来，所以我们就会特别的干旱。为什么？因为阳光很大阳光很大的话，你的陆地你的海洋你的湖泊、你的水库，大部分的水都被蒸发。然后来了到9月天气要变冷。OK， 像我现在分享的是中秋了，也就是已经到秋天了。OK， 所以我们以前在这说秋天就会变冷，就会慢慢的转凉所以呢要吃点粽子增加一点热量。OK， 当然月饼不要吃太多。OK， 那我就要分享就是说，其实6、7、8大量的水分在蒸发，然后9月天气一转冷的话，那以前在夏天的时候，或者是在春天的末期所吸收的那个含水量，在我们的空气里面就会变成雨滴，然后所以的话呢，在6、7、8月的时候，你会高度的干旱，然后呢，到9月的时候大量的下雨。我是1979年毕业的，1979年我刚毕业的时候。我还记得我的第一份的工作，是那个后来的现在的农业部早期的这个农委会找我去有个困难就是我们国家的很多的池塘、很多的水库在太阳在晒的时候，那水分它就会蒸发嘛有没有办法减少水分的蒸发 ？OK， 减少水分的蒸发其实很多人都有这个想法，哇，这个水资源这个我们干净的水很有限水资源很珍贵太阳在晒的时候不断的蒸发可不可以让那个蒸发的量可以减少一点我第一个工作就是来研究如何减少水分的蒸发。那一般的话讲起来有3个方法。第一个方法是让表面有个油墨，就是有个油墨，这个油这个油就覆盖在整个水面上的时候，水分子就比较不容易蒸发。这个方法没有用。为什么没有用我自己在做研究的过程中，后来跟政府不能够用油。第一个油本身是个污染第二个的话哇，这个空气里面的氧气要融到水里面去你用一个油铺着，那不是融不进去了吗？这个方法不能用。第二个方法，我们用一种白色的玻璃龙球，白色的一种球放到我们的水面上，那因为它会反射阳光所以呢可能可以减少一点我们的水分对于阳光的承受的热量也可以达到减少蒸发的果效我自己有做过实验，我自己去借一个池塘来做实验，我自己还用一个很大的水用一个游泳池来做实验出来的，我就丢了一些白色的玻璃绒球，发现没有用，效果非常的低了为什么没有低？因为这个球轻轻的浮在水面上，风一吹还吹到陆地上来，还要去跟隔壁人说对不起我的球本来是放在水面上，后来被吹到陆地上。第一个方法不行。还有一个，这个球跟球在水面上会没有错，没有风的时候它会留着，但是它会长藻类，所以你开始放的球是白色的，后来就变成绿色的，因为藻类附在上面。哇，这个方法也不行。
那后来呢？第三个方法呢，是我比较花时间去想的。如果我不用球，我也不用油，那有没有第三个啊？想到女孩子的化妆品，女孩子的化妆品的话，那个口红就会有时候我们这个太阳大的时候啊，这个嘴唇就会干啊，所以就涂一层那个，它也不是油，涂一层那种界面活性剂。界面活性剂，什么叫做界面活性剂？它是薄薄的一层，然后呢，让氧气可以通过，但是呢，本身呢又可以护在这个水面上，减少水分子的蒸发。当时我的研究是这个，政府给我2年的这个经费来研究，那我自己就会调配这个界面活性剂有没有果效？效果很低，效果非常的低。那为什么效果很低呢？你任何的覆盖最后都会增加水温OK， 任何的覆盖在这个水的没有错，我可以做一个类似帮我们的水库擦口红帮我们的池塘当时我研究的地方就是在桃园，借桃园的池塘来做这个实验，没有错。你用一种很少量的界面活性剂，可以像是那个摩西在使得海水变红一样，啪啪啪啪 ，OK， 可以改变，但是不行。为什么不行因为这个很快啦，那个微生物就会把它分解所以就有破洞，还是一样又回去了这个实验的结果做了2年的实验，花了好多时间，证明不行。OK， 证明不行所以这个很困难，所以我对这个就很有感觉。真的，我们今天能够有持续的，我们能够有好的环境，其实背后是主一直在掌权的。好了，如果我们9月有台风，因为9月整个温度在降低的时候，哇，6、7、8月甚至5、6、7、8月，空气中所含的大量的水分，在9月开始冷的时候，哇，这个雨就很大了。OK， 前面会有干燥，后面会有暴雨，还有一个更严重的，如果你注意一下我们台风发生的地点早期都是在马来西亚跟菲律宾的南边，接近赤道的纬度，最近。2023、2024，特别是2024，全世界的台风有一个特别的一个现象，是过去没有发生的。什么呢？台风发生的地方开始在偏高纬度，哇！所以以前一些没有被台风吹过的，或者很少被台风吹过的，现在啪！为什么？因为台风产生的地方变成在比较高的纬度。OK 我在分享的时候，上海刚好遇到一个大台风。我在分享的时候，美国的北卡罗来纳州突然间有个很强大的一个低气压进来，产生洪水。我在分享的时候，其实现在的意大利在淹水，现在整个南欧都在大洪水。OK， 损失很惨重。OK， 我在想，就是现在有个问题了，产生台风的地方面面的转移，从接近地球赤道的这个低纬度，是移动到北纬30度，哇，这是匪夷所思呢！移到北纬30度，这个是以前是哇，我前天跟一个台大的老师他退休了，我们一起在喝咖啡哇，我说如果我现在还在台大当教授，那我怎么去教这个水文学怎么突然间发现我怎么去教这个台风的预测？因为以前我们会教了，现在发现哇，这个完全颠覆了我们的理念。所以主耶稣在告诉我们，我们依然带着信心在往前走，因为他这边应许我们，圣经应许我们，踏海踏地的是主，踏海踏地的是主。所以的话呢，当我们整个环境在摇摆，整个局势在摇摆的时候，因为主有踏住，所以是主稳定的。我们面到强烈的变动的时候，主说他是他的稳固，他是我们的稳固。所以的话很多人自认为他是海上的强权其实一个台风就认为你其实没什么好强的有人认为他是陆地上的强国啦一个台风或者一个地震或者是一个强震你就发现你认为你自己很稳定，可能还不太稳定。那我也看到这个有一个，每次一有灾害的时候呢新闻的评论员说这个是豆腐渣工程
豆腐渣工程，所以台风来的时候，这个树也会倒，屋顶上的这种瓦片也会被掀起来，那桥会摇来摇去，那卡车会翻倒，叫豆腐渣工程。这个是一个很大的讽刺，其实是很不合理的，很不合理的。为什么？还好是豆腐渣哈，掉下来可能还不太会影响人。如果太重了掉下来，可能会产生很重大的伤害。我倒觉得讲这个话，事实上是我感谢主，还好是豆腐渣，被豆腐渣渣到还好啦。如果是有时候我们为了抵抗这个自然的灾害我们用非常强硬的东西产生很大的危险。我要分享一个基督徒，他叫 Gilbert White。Gilbert White WHIT， 他是一个基督徒，贵格会的基督徒。我要讲这个人就是他有个非常重要的影响，在20世纪，甚至在21世纪的前期。他说我们应该还地于大自然，还地于大自然。那最有名的响应就是荷兰。荷兰以前做了很多堤防，要把海水挡住，希望因为荷兰是个低地的国家嘛，海水一上升，它就受影响。荷兰把许多的海边的土地，原来是用这个堤防去挡住的，全部归于海水，全部归还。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就是这个人 Gilbert White 这个人他要讲到，其实人类没办法用自己的力量去对抗外面的洪水，对抗外面的大洪水，你用那个堤防可能产生出来的灾害更大。为什么？因为集中啪过来。当然他这个理论到现在还很多人在讨论我本身学这个领域到底 Gilbert White 是对还是不对？他讲都市的发展要留下很多的土地，成为湖泊，成为泄洪池，成为洪水在淹的时候，我们的河道要有很多的这个滩地要留给洪水淹。那我们称之为 flooding plain 洪水平原，我们说有洪水平原理论那 Gilbert White 本身的 father of the flooding plain， 他是个基督徒，他是个贵格会的基督徒。那他是很有意思，我常常觉得他很有意思。他在念大一的时候信耶稣，那他是住在美国的 Wyoming， 那爸爸是个地主好大的土地了。那 Wyoming 的时候呢，他认识了很多的印第安人在这个黄石公园，他认识了很多印第安人。他有个印第安人在当时很重要叫做乌鸦族的印第安人。那乌鸦族的印第安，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叫乌鸦，并不是他们是乌鸦，而是他那个早期华国人进到北美的时候，把这种那个印第安人，把这一组的印第安人叫做乌鸦。那个乌鸦不是他是乌鸦，而是那个花音，他们的花音有点像是乌鸦，花音的某个单字 ，OK， 有点接近于英文的花音称之为乌鸦族我们这个弟兄Gilbert White， 他小时候就跟这些印第安人在一起这个印第安人很有趣他们主要是以野牛为他们主要的食物。那一整年里面，他就在一个特别的时候，他猎杀野牛，其他时候他不猎杀，他永远保留一个空间的。所以他在当学生的后来他到他在美国的这个芝加哥大学念他的这个学位，他后来念博士学位的时候，他就开始有。他从一个基督徒，他说：“我们是不是要留下一个空间？永远在斗争的当中留下了一个空间给上帝做工。”后来他去美国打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他被美国派到法国去。然后呢，因为他很会讲各种语言，他会讲德语，他会讲法语，跟他小时候跟印第安人在一起非常有关系。然后呢，他竟然自愿，因为当时有一批欧洲的外交官并没有逃离德国，是被纳粹拘禁在一个很大的旅社里面。然后呢，他因为是派到法国去，他参加法国的这个地下的这个情报员的训练，所以他就自己自愿进到纳粹的国家里面去，然后呢，进入那个旅社，想办法把里面的外交官全部带出来当然这个任务是失败的，他后来真的是进去了。真的进去以后，纳粹好像听到风声，有一些盟军派地下的情报员进到这个旅社里面，想把这些外交官可以带出德国。然后呢，所以德国军队就来查。然后呢，感谢上帝主动的保守他。他本来是一个
一个美国人进入到纳粹所占领的地方，好像是在法兰克福的一个旅社，然后呢，所有的大使呢就说他是我们这个旅社里面的实习生他是里面的清洁生，所以他就因为他会讲德语，他会 OK， 所以他在一年以后，他再逃出来，这件事情给他影响很大。为什么？因为他在旅社里面住了1年，他几乎认识了全世界各地的外交官。OK， 那以后他出来以后，他后来去念完博士学位，他当教授。当时美国跟俄国在谈论武器要限制的谈判，他是主席。为什么？因为他认识很多外交官。然后当时那个中国那个整个东南亚湄公河的开发案，这是很大的案子，因为它影响到缅甸、辽国、泰国缅甸、越南、柬埔寨，影响了很多的国家。湄公河的开发案，他是整个开发案的主席，所以后来有一阵子中国想在湄公河的上游盖一个水库 ，OK， 拿来发电。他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反对者，他说不行，全世界最大的动乱将来也会发生在东南亚。如果中国在澜沧江在这个澜沧江的上游湄公河的源头盖了一个水库，控制水资源的话，会成为整个东南亚的这个动乱的来源。就是这个 Gilbert White， 他常常讲这句话：永远保留一个空间，让我们大自然的力量虽然进来，成为一个缓冲的地方，永远保留一个空间，是上帝做工的。我本身受他的影响，我自己赞成他的说法我们的都市需要有蓄洪池，我们的海边我们要退让，不要太接近那个海岸线。无论是我们的旅社，无论是我们的海滩，一定要保持一个安全的距离。你如果把那个海岸线开发地方接近我们的海边的话，将来大洪水、海啸来的话，你逃不掉。你说我们台湾从来没有海啸，是真的吗？台湾真的没海啸吗？我自己查过，150年前台湾有大海啸，在什么地方？在南澳有大海啸。现在如果有机会去过南澳，你就发现那个海啸的遗迹还在呢，整个村庄都刮走了。当然，我今天不是在悦人耸听台湾海啸不多，真的要感谢上帝，因为台湾的这个岛前面也尖，后面也尖，前面叫做基隆，后面叫做屏东。OK， 像一条鱼的。所以刚好这个海啸刚好，还有因为台湾外面是深海，那你深海不容易有海啸因为这么大的质量，你要用地震来把它上下摇摆是不容易的。所以我再讲回来，踏海和踏地的天使的手中，我们侍奉的基础，按着个人而言，主已经掌权。在21世纪，我们有很多的危险；在21世纪，我们很多过去所没有遇到的灾害。因为环球温度的抬高，把整个的台风的起源地发展到高纬度，以前从来没有发生过台风的地方，哇！那我们交给主就可以了但是这不是我的意思，我的意思是说，上帝的主的手掌管这一切，但是我们要留一个空间，让上帝在我们当中做工。我们不要说平常贪婪，平常占满的所有的土地。平常占满的所有的地方，到时候也就说主你掌权，怎么会这个样子？其实所有的天然的灾害，上帝给地震，上帝给台风，但是上帝给的地震并没有造成人的死亡，上帝给的台风从来没有造成人的死亡。人的死亡大部分都死亡在人本身过度的开发，人本身不当的建筑，人本身不当的使用土地，人本身过度的贪婪，所以灾害都死于人的手。你说干嘛要有台风？其实台风对海洋很重要。那台风在吹的时候，整个那个水面的波动，把很多的氧气带到深海去。如果没有台风的话，我们很多深海氧气是得不到的。还要有地震的。地震可以把很多的很重要的东西挤到我们的地表来，让我们容易采包括很多的矿产，很多的矿可以挤到比较浅层，让我们可以可以开发得到。当然还有很多好处了我所在的台湾是个多地震的地方，多台风的地方，所以台湾是一个生物多样性高度丰富的地方。那为什么？因为常常有变动，所以不容易有那种很强的优势种。
感谢主。让我再讲回来，那踏地的天使展开小书卷来起过来。我每个时代我们在分享，其实我们都从主那边得到，从读圣经、仔细的默想，我都在依然感动。但是你所面对前面的灾害一再的来，一再的来。我今天上午我看到一个新闻，整个国家要土地的规划，整个总体的规划，这个法还是很难通得过。当然我知道背后牵涉了很多利益，牵涉了很多的开发，过度的开发。但是我依然讲回来，上帝掌权，我们要给他一个空间，或者说我们要给自己一个空间。自然灾害从来没有杀过任何一个人，都是人的死亡，都是在人在自然的灾害当中过度的贪婪与过度的建设。主耶稣，我仰望你，21世纪所对于全球的影响，是我们过去没有面对的。我过去在大学里面在教导自然灾害，发现现在几乎没办法教了，很多东西都是过去所不知道的。甚至我们在讨论的时候，主啊，我们真的是要容许我们的开发给大自然一个空间，实际上是给自己一个空间，让上帝的保守在其中，而不要整个贪婪占住所有的土地，不让别的动物、不让别的植物生存，然后才来说我怎么受到这样的伤害？我也感谢主，在19世纪的20世纪的后期的 Gilbert White 提出来，把土地还给大自然，把土地还给大自然，把河川还给大自然，把湖泊还给大自然。人类不要全部的用尽，保留土地，让给人自己一个机会。谢谢主，我仰望你，我求主保守。面对到这么大的灾害，这么大的危害，不是在抱怨，不是在拿来恐吓居民，而是让我们的心回转，再来归向主。真的，强震跟强台风都是上帝给大自然的一个程序，而强台风跟强地震会产生灾害，都是人自己夸大自己的建设，夸大自己的行为所造成的。其实人的力量与大自然的力量相比，真是微不足道，微不足道。因此，我更是相信主，你的是踏海踏地的主。我愿意臣服在你的面前，我仰望主，祷告祈求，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
拜。